萧炎的恩怨，因此番出手，究竟是何意？聒噪！郑大吉，你从哪儿得来的？你与他是什么关系？师徒。你需要给我证据。古灵冷火，当年我中毒性命垂危之际，若非他以古灵冷火相救，恐怕我早已陨落。这深入灵魂的火焰，果然是他的传承。他现在身在何处？老师如今被魂殿所擒。魂殿，果然。先解决今日之事吧。老夫本名风贤，你是他的徒儿，若你不嫌弃，将我当做你的老师便可。故人之徒，见过风老。他和风尊者是什么关系啊？今日之事，交给我便好。风尊者这是何意？雷尊者，有话好好说。雷尊者，今日其他事或许可以依你，但萧炎，风雷阁不能动。风尊者若是要执意插手，恐怕会连累我们两个的关系。不必多言，若风雷阁执意要取我这徒儿性命，今日两阁开战，我星陨阁奉陪到底。你，这萧炎究竟与风仙有何关系？哼，萧炎偷学我风雷阁3000雷动，更是夺取了3000雷幻身的修炼之法。若因风尊者一言接过，我风雷阁日后如何行事？雷尊者此言未免过于武断。3000雷动，只是小子在中州之外的拍卖会获得，何来偷学之说？况且，3000雷幻身之法也已被飞天阁主收回。看在风尊者的面上，此事交与飞天，他们二人决一胜负，你我皆不插手，如何？飞天与萧炎之间辈分相差太多，以强凌弱，以老欺小，可不是什么好名声。风贤老儿，欺人太甚！真当我风雷阁怕了你们不成？要我风雷阁什么都不做，就这般放过萧炎，此事绝对办不动！既然风尊者您觉得北阁主辈分高了，那便由青儿出手吧。若萧炎败了，必须承诺以后不再使用3000雷；若是青儿败，恩怨一笔勾销。此战前提是禁止使用他人的灵魂力量。大家有事好好商量。飞天辈分远比萧炎高，让他出手是有些不妥，何不如直接让年轻一辈较量？青儿，你知道该怎么做？此女实力非同凡响，不是寻常斗走。风雷阁奉青儿，奉命一战，你可敢应战？
进入血坛之后，就是各凭本事了。希望到时候你可别被我落下太多。哼，你还是先担心会不会被萧炎落下吧。毕竟他的3000雷动可一点都不比你的差。他迟早会死在我手里。女人呢？进血坛的名额只有8个，现在却有9个人。依我看，实力最弱的那位，不如主动退出吧。哼，为了天山血坛，成为他人的笼中雀，任人玩弄，可不划算呢。我是萧炎带上来的。只有他能让我主动退出，你没资格。现在名额刚刚好，很好，这样你才有被我杀死的资格。哼。借人之力在前，暗中偷袭在后，你的本事也就只有这些了。我的本事确实远远不及你们风雷阁。为了对付我一个小角色，你们可是什么手段都使出来了。若非是天山血坛即将出现，我倒是很想试试，在这天目山不借助外力，你能有多厉害？凤小姐想试的话，随时奉陪。没事吧？最佳时机，动身吧！进入血坛后，切记不可深入，以免被火毒侵体。你若先修炼结束，不用等我，我可能会在里面待很长时间。好。火毒，青鸾，敢抢我的东西！风雷斩，剩下这点儿就赏你了。你护不住，别怪我。这些晶石是我的了。可恶！青鸾，给我站住！看来你的3000雷道还不够快呀。
这样下去，这潭水中的能量晶石可都要被他们几个瓜分完了。这里便是空间捷径。这火毒的腐蚀性竟如此厉害，数量太多，必是避不过去的。不然，就算知道这是块宝地，我也不敢来。这里的能量居然对灵魂力量有增幅效果，这样原地修炼只能被动吸收能量，效率实在太慢。3000雷幻身。怎么回事？怎么会有这么大的动静？难道是萧炎？贪得无厌的家伙，他是怎么潜入那么深的潭底的？绝不能让他得逞！把这些能量晶石都夺回来！火毒太强了，再往下定会粉身碎骨。萧炎。已经2个半月了。这一次进入血潭修炼的年轻人，除了萧炎以外，其他人可都早就离开了。大哥，我体内的火毒还必须仰仗他出手化解。若今天之内他还没有动静，我就进入血潭之底，看看究竟发生了什么事。眼下这情形，也只能如此了。
怎么回事？这小子不会真要突破斗宗了吧？若真是如此的话，他将是第一位在血潭之内成功突破的人。留下的灵魂印记，老师，老师。对不起，弟子无能，让老师受苦了。小家伙，你已经做得很不错了。如此年纪便进阶斗宗，为师以你为傲。再说了，就凭魂殿的杂碎，能把老师怎么样？放心吧，小家伙。萧炎再次发誓，必会尽快踏破魂殿，救出老师。哦，你就是当年那道灵魂之力。走，快走！没想到，连本尊一道灵魂波动都接不住的人，居然能再次来到这里。哼！不过，这还远远不够。小家伙！不会就此放弃，无论前路有多难，都会闯下来。可惜，放弃才是你最正确的选择。今天，哼！下一次，我会将老师这些年受的苦尽数奉还。老师，请你相信我。今天怕了吗？若不是店主看中你的炼药水平，你岂能活到今日？放弃抵抗，加入魂殿，别再幻想你那小徒弟真能来救你。萧炎，为师期待与你重逢的那一天，相信那一天不会太晚。老师，等着我。你可是这血潭中第一位突破斗宗的。若非两位前辈提供修炼之地，小子想要突破，恐怕也是极难之事。我那位朋友怎么样了？
你那位朋友倒是等了你一段时间，不过没等到你出来，便也走了。此次有劳萧炎先生出手为我驱除火毒了。前辈客气了。作为另外的回报，我们噬金鼠族将会视你为一辈子的朋友，提供任何你想要知道的情报。我们这支噬金鼠族啊，在魔兽界中还有着百晓生的称号。你想知道什么？我们定知无不言。不知道金谷前辈可曾听说过古族？萧炎先生，怎么会突然提起古族？莫非是与他们有什么矛盾？矛盾倒是没有，只是想知道一些与古族有关的消息而已。那就好。说起古族，他们可是放眼整个中州，就连魂殿、丹塔或者魔兽界的3大远古家族，都相当忌惮的存在。至于原因嘛，古族是自远古便传承下来的姓氏家族。据传，他们拥有着斗帝血脉。斗帝血脉？传说若能达到斗帝之境，其后嗣也将拥有得天独厚的修炼天赋。好运者甚至能继承斗帝血脉。放眼斗气大陆，能与传承斗帝血脉的古族相抗衡的势力，一寥寥可数。古族背景竟如此强大，难怪薰儿要我步入斗宗级别后才能寻他。今日他这样没问题吧？这是正常现象。金谷前辈可知古族在何处？古族的势力主要集中在中州东域，族中之人大多居住在古界。至于古界具体在何处，我便不知情了。古界？斗圣阶别的强者撕裂虚空，开辟出一方独立空间，其强大之处远非你我所能想象。那古界便是由古族历代斗圣强者构建而起，经历无数年的加固与扩张，其面积定是十分辽阔。救出老师后，便去一趟古族。我知道的只有这么多了。多谢金谷前辈。金石前辈体内的火毒已经去除，剩下的就是好好调养了。多谢萧炎小兄弟。两位前辈客气了。既然事情都已经解决，不知道萧炎小兄弟接下来有何打算？接下来，我要去一趟四方阁大会。这次四方阁大会是由风雷阁举办，萧炎小兄弟一定要小心呐。那凤青儿通过这次血谈，实力也达到了斗宗，可是这届四方阁大会的夺冠热门。放心吧，两位前辈，小子自有分寸。斗宗级别的速度果然不同寻常，没有动用古翼，也能这么快离开天幕山脉。风雷东阁倒是挺远的，得加快速度，绝不能错过四方阁大会。好浓郁的风雷之力，这四方阁大会倒是吸引了不少人。就这，你也来了，老同学同气啊！这些人实力都不弱，没想到
就遇到了凤青儿身边的2名长老。要是在这里被他们认出来，怕是无法再见到风尊者。快看！第5招，只要接下这招，就能参加比赛了。可惜就差这么一点儿。不通过。能接下老夫5招者，便可由此路去参赛。当然，若是前来捧场观赛的，请从左边10道登山。走。此行目的只为寻风尊者，还是低调行事，尽量避免暴露身份。下一位请上台。这位朋友，我看你已经达到参赛资格了，为何不来试试？不必了，我来此也只是寻人而已，对大会没有兴趣。这小子看起来平平无奇，竟也是个高手。这家伙也太嚣张了。此人有什么不对吗？不知道。我也只是在他踏入10道的时候，感觉我的火属性能量波动了一下，多半是错觉吧。飞天，风雷烈烈，屹立中州；风雷烈烈，屹立中州；风雷烈烈，屹立中州。风灵雷尊者。他便是风雷阁的阁主雷尊者吗？果然极为恐怖。剑尊者，这一次你倒是来得快呀！剑老头还是这副臭脾气。剑尊者。看来你对当年的那场比试还是心存不满啊！黄泉尊者，雷尊者，当年老夫只是惜败于雷尊者，但比起某个在风尊者手中仅支撑了100余回合的人，却是强上不少。这老家伙明明速度最快，却喜欢最后一个到。4名尊者都来了，真可谓群英汇聚。也不知这次大会胜利者会是谁。若风尊者真是重情重义之人，那将是助我解救老师的最大帮手。今日是4方阁盛会开幕之日，雷山圣地乃我风雷阁所在。本尊在此感谢诸位远道而来，为雷山捧场添光。大会即将开始，望诸位遵守规矩，不要行出格之举。风雷烈烈，屹立中州；风雷烈烈，屹立中州。本
本届大会筛选而出的参赛者共有53人。老规矩，众人竞技，不可对投降认输者再动手。认输者离场，剩下的生死不论，角逐4强。现在，请参赛者入场。是啊，我支持你们！有氧加油啊！加油！加油！咱们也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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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，风雷阁的人呢？风雷阁怎么没人来啊？就是，是啊。既然人已到齐，大会比赛便正式开始吧！开打了！开打了！仗着人多势众，欺人太甚！薛北岛，照这么打下去，你我都没有胜算了。我们联手吧。地面人数太多，容易混乱出局，到时候恐怕连逃跑都是问题。我们有凤七20级，这次的四方阁大会必然是我们第一。那要问问我们万剑阁同不同意了？星陨阁还没开口，我万剑阁算什么东西？打呀！不该打呀！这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。你们还没资格挡我的路。可恶，竟已完全看不透他的实力了。雷尊者亲自调教的弟子，果然不一般呐。风雷阁真是深藏不露啊！这届大会，应是风雷阁胜算最大。哈哈哈，风尊者过誉了，你那女弟子也不是凡俗之辈，若是施展天伦血脉之力，也是年轻一辈中的翘楚啊。王晨实力不及这几个，看来这次大会黄雀又垫底了。不愧是中州，如此年轻的斗皇强者，只是四方阁大会便吸引了如此之多。林燕，这家伙怎么会出现在这里？几年不见，林燕竟然也达到了斗皇层次。看来这些年，他也有所奇遇。这家伙的身法似乎很奇妙啊，就是这左摇右摆的，怎么好像只鸭子？
田野这家伙竟然还在其中。不对，他似乎在故意驱赶林业。不好，是个圈套！停！我认输，这就认输了？我可才热身呢！不要脸的混蛋！这就是你的遗言吗？怎么这样？现在干什么这样了？你想干嘛？又死在这里了吗？你这家伙，来这种地方掺和什么？咻！嘘，别出声。你怎么也来中州了？来者何人？为何干扰大会？此人无视大会规则，对认输者继续下杀手。诸位不去找他，为何还来问我？一个依靠运气闯到这里的废物，杀了就杀了，有什么了不起的？你黄泉阁的人看来也就这般素质，你能留到现在，不过就是靠着偷袭这等苟且的手段而已，有何可嚣张的？这小子真是不知死活，敢得罪黄泉阁！这人，你是何人弟子？黄泉阁如何？还轮不到你个小辈来评论。连我都看不出他的实力，这小子有古怪。我这朋友事先说了认输，但对方仍下杀手，已是违背了不可对认输者动手的规矩。雷尊者，尽快解决掉这些小麻烦，不要耽搁了大会进程。两位认为此事该如何？按照规矩办事，冲撞大会举办者雷杖50下，逐下雷山。错可不在他，赏罚不明，你这是想让雷尊者顶个不公的名头。风尊者所言不错，不如各退一步，让此人带着他的朋友出场，大会继续举办，如何呀？既然你对我黄泉阁的行事有看法，那么本尊便给你一个机会，让你与王晨比上一场。你若胜了，便可带着你的朋友安然离去，如何？这老家伙一点斗尊应有的气度都没有。这王晨实力很强，若是不敢应战，那就给家师磕3个头谢罪，再拜我为师，此事便作罢。否则你们走不掉。别冲动。放心，内院出来的人绝不会低头。要战，便战吧。你已经失去了最后的后悔机会。这家伙竟是斗宗强者，萧炎居然达到了斗宗层次。此子不简单呐，王晨这次恐怕要输了。还没结束，胜负未分，言之过早了。有何有身躯？有何果？